下雨下很久了，然后长香菇，对我觉得太夸张了，就是雨下到还可以有这么大的蘑菇长出来。高雄因为连日的大雨出现特殊景象，在凤山中央分隔岛有人分享有看到香菇，没有想到这文章一抛出之后，吸引非常多的民众前来拍照打卡，因此呢，就是警方在昨天晚上的时候，直接把这些长出来的菌菇和香菇直接移除掉了。有网友就觉得香菇好好的在那边，为什么要给它移除拔掉呢？但是警方有他的说法，有民众围观拍照香菇，并危害往来用路的安全。本分局立即派遣巡逻网到场劝诫围观民众。来来往往的人潮恐怕会影响人车的安全。为了顾及安全，警方才认为有移除的必要性。而不仅如此，事实上，因为下雨天而长出来的这个蕈菇叫做绿蛰菇，而这样子的菇类从白色成熟后渐渐转换成灰绿色，而且这个是有毒的，吃下去恐怕会造成呕吐、腹泻、血便等等的情形，甚至严重有可能脱水致死。所以说呢，虽然说这个下雨天有出现的这个大量的菌菇类是很特别的奇观，很多人很好奇想要拍照，但是只可以远观，不可以摘除，也不可以把它拿来吃下肚，提醒民众注意。